这已是一种固有顽疾的治疗，是在过去罹患罕见的咽喉小唾腺恶性肿瘤时，发现时通常癌细胞都已经扩散了，肿瘤长到非常大，必须要切除掉整个喉咙。现在能够透过达文西手术，更精准的切除掉病灶，保留癌症患者的声带功能。其实没什么症状跟外观上的感觉，就是偶然意外发现的。讲话小声又吃力，黄女士一开始以为自己只是打呼变大声，没想到确诊咽喉小唾腺恶性肿瘤，差点夺走她的声音。最坏的打算我们也有思考过，但是也只能勇敢面对，只能说第一关过了，我们后面还有康复之路，会继续努力。咽喉小唾腺恶性肿瘤占所有喉癌比例不到1%，而且因为生长慢、症状轻，非常难在前期发现，往往确诊的时候就已经来不及。它是一个缓慢的进展的肿瘤，但是因为它是一个非常危急的位置、非常危急的一个空间，将来我们在处理上面如果太大了，我们就不得不取下你的这个切除你的全喉，那这个就是一个我们最不愿意见到的状态。黄女士没有放弃，在医师的建议下，她使用新式内外复合手术，借由单孔达文西手臂完整切除喉肿瘤，保留声带。不过，医师也提醒，这个新技术无法用在肿瘤已经侵犯2/3以上喉部，或已经呼吸困难、心肺衰退的患者。我们需要在这个喉内把这个肿瘤跟旁边最重要的器官分开，那在颈部再把它跟更重要的器官分开，然后能够完整的拿下来，这个才是一个我们这次创新手术的一个最后得到一个这么好的成果。喉癌可怕就在难以察觉，医师也说，唯一可以观测的因子只有使用烟灸。虽然现在医疗技术进步，可以使用达文西手术救治喉咙，但民众一定要注意自己声音的健康。大爱新闻旁观0001台北报道。